Hello，兄弟们，我是有风。那今天的话，有风教大家做一个关于小鸡的一个短视频。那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开始。首先，我们在制作短视频之前的话，当然我们需要一个脚本。脚本的话，还是我们可以 AI 交给我们的 ChatGPT 来帮我们写。做的是一个关于一个小鸡的一个短视频。那我给 GPT 的提示语就是帮我写一个关于小鸡的悲伤故事的一个提示列表。等一会儿的话，我会使用 Leonardo AI 或者说 Midjourney 来生成图像。那这个故事是讲述一个小鸡的一生的故事，从鸡蛋开始，然后一直到它端上餐桌，变成一个美味的一个鸡肉为止。那首先我们是先用的是中文，我把它翻译成了一个英文，因为 AI 的话它只认识一个。那为什么要这样做的？因为有空测试了一下，用英文生成出来的一个提示语的效果会更好，所以说今天我们就先把中文翻译成英文，再来生成提示语。接下来的话，我们打开我们的 ChatGPT， 我们把刚才这段英文提示语的话发送给它。那这个时候 GPT 的话，它就会根据我们以上的一个提示语帮我们写出了10个列表，是关于从鸡蛋，然后到变成鸡肉的整个一个过程的一个图片的一个提示语。那等一下我们会用这个提示语的话，把它变成一个图片的一个形式。现在我们的提示语已经生成好了。如果说你对以上的不满意的话，那你可以叫它重新帮你生成一下。接下来 GPT 的话又在帮我们重新生成。那你可以重复这样的一个步骤直到你满意为止。那之前生成的我们点一下它，也可以看到之前的一个内容。那如果你觉得这个可以了，那你想知道它什么意思，你可以叫它翻译成中文。你可以大概看一下它里面说的一些什么，从孤独的蛋裂开始，被拒绝的小鸡，拥挤的鸡舍，失去自由，分离家庭，受伤的小鸡，绝望的逃跑，空巢，最后时刻大概的话，我们这个故事情节就是这样一个。接下来我们需要把我们的一个文字形式的话转化成一个图片的一个形式。有空会用了3个工具为大家演示大家可以自己感受一下哪个工具的话效果会最好。首先的话，我们可以用到我们的一个Leonardo的话，它也是一个 AI 图片生成工具。那它每天的话有150分，这里大家可以看到，每生成1张图片或者2张图片，它会消耗一定的分数。那右边的话，它会显示，比如说我这里生成了2张照片，它会消耗我8个分数。因为我们做的是短视频，所以说我们的比例的话，我们这里建议大家改成一个9:16。我们这里生成图片的一个张数，那有风觉得生成2张就可以了。那每次生成2张，如果你生成的太多，它这里会消耗的分数就非常多。那我一般是2张。这面的一个模型的话，我们就选这个 3D 模型吧。这里所有东西选好以后的话，我们把我们用 GPT 生成好的一个提示语复制过来。那复制过来以后的话，我们还需要进行一些排除。那Leonardo的话，它这里可以增加一些排除，我们可以排除一些你不想要的我们可以排除一些不好的一些东西。比如说有些什么不好的东西，比如说不完整的身体、丑陋的面孔、模糊不完整的一个肢体、多余的肢体、多余的手指、变形的身体等等等翻译成英文。接下来我们来到这里，把这个粘贴进来，这里直接点击生成就可以了。那接下来的话，Leonardo的话，它会根据我们提示语生成我们想要的一个小鸡的图案以此类推，我们把后面的一个提示语的话全部都给粘贴进来，进行一个生成。那下面这个排除的话都是一模一样的。那重复这样的步骤，把我们后面的1、2、3、4、5、6、7、8、9、10的所有的一个图片全部的话都可以生成出来。你看这个鸡蛋的话还是非常的可爱。有风之前的话也测试了非常多，给大家看一下效果。这就是前期我没有用这种排除的生成出来的一个鸡的效果，它有时候可能效果没有这么好。但当我们用这种排除，刚才我们加了排除一些东西以后，它可能生成出来的图片质量的话会高很多大家可以去尝试一下。那这就是我们刚才生成出来的一个鸡蛋，一个鸡宝宝的一个效果感觉效果还是可以。那后面的话，我们重复这样的步骤，把我们所有的一个图片的话全部都给生成出来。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这张图片你觉得可以，你可以点击一下它，这里有个放大，我们可以点击一下它，把它放大一下，让它变的话，我们可以点击一下这个按钮，
让它的话放大，放大以后的话，可能这图片的话它会变得更清晰啊。大家可以去试一下这个按钮啊，觉得这个照片可以以后啊，我们看一下，非常的高清，是不是非常的可爱？这只小鸡，我们就可以把它下载下来，点击这个按钮，那就可以把它直接下载到电脑上面了。那这个是 Leonardo 生成出来一个效果。那接下来的话，我还会用 Midjourney 来帮我们来同样生成这样一个效果。打开，我们现在来打开我们的一个 Midjourney。因为 Midjourney 是收费的，你在用之前的话，你首先需要订购一下它的服务，你才可以用，不然的话你用不了。那方法也跟刚才一样在设置之前的话，有风测试了一下，我觉得在 Leonardo 里面你可以用这种二次元的一种效果，生成出来效果的话，可能有点卡通的这种感觉。我们点击一个斜杠，店里设置，按一下回车。我首先需要把这个，比如说我们把它改成一个二次元的话，这个理解 NIGI 就是这个模型。这模型的话生成出来的话，这里有个 NIGI 那个模型的 V6，这就是一个二次元的一个效果。同样把我们的提示语的话，按照上面的顺序挨着的把它粘贴进来，打一个斜杠。Imagine Portion 第一个粘贴进来，比例的话我们也要改一下，改成横杠 AI， 改成一个9:16，这个一定要改一下。以此类推我们把我们后面全部生成出来。这里显示的话正在排队，可能生成的东西可能现在生成图片人比较多，有时候我们这里需要排队等待一下。只要显示黄色的就不用管它，如果这边显示一个红色的话，那可能我们就要注意一下它里面具体说的是什么样的一个问题。那有风的话已经生成好了，给大家大概看一下效果。比如说这个是刚刚一个小鸡从里面孵出来，我觉得第二张可以，我就点了一下 U2。那后面的话这些图片都可以，以此类推，我们把我们所有想要的图片的话全部都给保存下载下来。比如说这里面觉得第一张可以，我就点一下 U1， 它也会帮我们放大。那这里的话基本上我已经生成好了这种二次元的一种效果。我们来看一下，比如这个小鸡，这里面也是所有的图片素材准备好以后的话，你可以点一下它在浏览器中打开你可以放大的看效果，点击右键把它保存到你的电脑上面。这样的话，我们的图片素材的话也准备好了。那里面的话效果我觉得还是非常好。Midjourney我觉得生成出来这种二次元的效果的话也不错，点击右键直接把它保存到电脑上。当然了，还有一个工具也分享给大家，一个微软的一个笔印的一个图片生成工具同样我们可以在里面把我们的提示语的话直接粘贴进来。它和我们这个雷拉的话其实有点相似，雷拉的每天有150分，然后笔印的话每天的话好像也有几十分，你每生成一次，这里这个就是显示的一个分数它就会减少。比如说我们来生成第一个，点击一个创建，第一次进来的话，你首先需要用你的一个账号登录一下，你可以用你的手机号注册一个账号，然后就可以进来生成一个图片了。来看我刚才生成了一个，可以消耗一下，但是它这里面的话你不能选择一个比例，那这个就非常的遗憾了这个已经生成好了，这是它帮我们生成出来第一个效果，可能就是一个蛋，就是一个鸡蛋。那你们可以自行去对比感受一下。比如说我再来试一下第二个，因为它是免费的，所以说肯定生成出来的话效果的话可能它没有 Midjourney 这么好，这么真实。Midjourney 确实生成出来可以，因为我用的是二次元的一个效果，那你们可以会用其他一种效果也是没有问题的。那有风的话，这里第二张破壳而出的小鸡，这些效果的话大家可以去用一下，有些的话感觉还是可以。你觉得这个可以，你直接点击这个 download 直接的话就可以把它下载到你的电脑上面来。那有风今天用的是用 Midjourney 生成的图片来制作视频，那我们来看一下效果。来，接下来我们来进入我们的下一步。那如果你想让你的一个视频效果更好的话，其实我们可以让我们的一个图片动起来，我们可以把我们的图片转化成一个视频的一个效果，可以用 Runway。Runway 的话，它其实这个还是比较火的，它可以帮我们的一个图片转化成一个视频。那我们可以用第一次进来的话，你可以用你的一个 Google 邮箱登录一下。那有风已经登录进来了，登录进来以后的话，那我们可以选择这个，比如说帮我们的图片变成一个视频，我们点击一下它。左边的话，我们可以上传我们的一个图片，比如说我把第一个小鸡的一个图片传进来，
这里的话，你可以给它一些提示语，让我们的一个图片怎么动，你可以对它提要求。比如说让小鸡的眼睛眨一下，让它的嘴巴张一下，让小鸡往前面走2步都可以。但这里的话，你需要用英文，你可以用翻译软件把它翻译成英文以后粘贴到这里可以了。现在的话，这个 Runway 的话，它多了一个新的功能，就是一个笔刷的一个功能。我们点击一下它，想让哪个地方动，然后你就在它这里点一下它。等一下这个地方就会动。它一共的话可以增加5个笔刷比如说增加第2个，我想让下面这片树叶动，我就点一下这个树叶。那它要怎么动的话，这边是垂直的呀，或者说怎么动的，你这里都可以进行一个调节。这里面的一些功能的话，大家都可以去尝试一下。选好以后点击一个完成，这里点击生成4秒，或者可以预览一下，我点击一下生成4秒。这里的话，免费的话，每个账号的话可以生成105秒钟左右的一个视频。比如说我刚才这个视频花了4秒这里的话它就变成101了。那如果说这个账号的话，这个时间用完了，你还想继续试用，你可以重新注册一个账号进来，或者说你付费升级，那也没有问题。那如果你要用这个用于一个商业用途的话，那你就可以考虑一个付费升级。当然的，还有其他的一个工具，比如说皮卡。皮卡的话，它也是可以帮我们的一个图片的话变成一个视频。那方法其实也很简单，直接把我们的一个图片，你直接这里点击这个按钮开始，它就会来到我的一个图库里面。这里的话正在帮我们生成我们想要的一个图片效果。我们可以在皮卡里面看一下它生成的一些视频的一些效果。这些的话都是通过图片转化成视频，有些的话它是通过直接文字转化成一个视频，那效果还是可以。最近的话 Runway 的话，它还多了一个功能，可以直接图片生成好以后还有声音给大家听一下。比如说大家听到没有，海底的一个声音，森林的一个声音，正在炒肉的一个声音，它最近多了这样一个功能。但是的话，这个声音功能的话，它需要你付费升级才可以用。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刚才生成出来的一个效果，播放一下。看刚才我点了一下这个让它动，是不是？里面的小鸡的话也可以让它动其实还是可以的，它的这些毛发都在动。那我们可以把它然后下载下来就可以了。点击这个按钮我们直接把这个下载下来。Runway 的话，它今年这个视频生成效果的话，相比去年来说的话，已经好了非常非常多了。我也非常期待 Runway 的话，今年的话它有更好的一个表现，生成出更多让我们惊艳的一个效果。那下载好的视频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个小鸡小鸡动了一下，眼睛眨了一下非常的好。以此类推，你可以把你刚才生成的图片全部都可以把它转化成一个动画的一个效果。因为时间关系，有空只是随便的处理了2张大家可以多花点心思在上面，我相信你们可以做得更好。那皮卡的话，它也让它动了，我们来看一下皮卡动的一个效果。这就是皮卡小鸡的话，它还转动了一下头这个效果也是可以的。那你还可以延长4秒，让它动得更久都没有问题。弄好以后呢，觉得可以直接点击这个 download 把它下载下来就可以了。我们现在的一些素材已经准备好了接下来的话，我们还需要一个小动画，增加一个小人物在我们的视频里面。那我们要用到另外一个工具，我们打开这个 Adobe 这个官方网站，我们在上面搜索一下，我们搜索这个 Animate for Audio， 我们点一下它。我们来找一个动画的一个小鸡，这里的话是有风之前已经找好的。那里面的话，在里面你可以选择很多东西，有什么动物人物、怪兽等等，有非常非常多。比如说我有风今天选的就是一个小鸡，我选的这个动物，这里点这只小鸡，这些动物的话你都可以选，都没有问题猫头鹰等等等等。等一下我们让我们的视频的话更有动效的一个效果，我们要让这个只小鸡的话还要让它开口说话。那背景的话大家一定要选一下，要选择这种绿幕，因为等一下我们会来抠图视频抠图的话需要一个绿幕的话更好抠。我们选择这个自定颜色，你把它选成这种绿色就可以了，只要是这种绿色都没有问题。你想让小鸡说什么话，比如说让小鸡的话等一下讲述我们一段故事，那也没有问题。我们回到我们的 ChatGPT， 比如说我告诉他
把以上的内容的话变成一个简短的一个故事。那等一下的话，让我们这只小鸡的话把这段故事讲出来。弄好以后的话，我们需要把它翻译成英文以后，接下来我们就需要把这段文字的话转化成一个语音，复制一下它。我们可以打开我们的 ElevenLabs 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文字转语音的一个工具，然后基本上我都会用到它。那在开始之前呢，我们首先需要选择一个声音，你想要的什么样的一个声音？我们点击这个按钮，点击这个 Voice。声音，我们点击这个声音库。在声音库里面的话，如果我们这个是一个小动画的话，我们这里可以选择一个动画角色的一个身份。这里点击这个按钮。我们年纪的话，最好的话，我们选择一个女士的声音。年纪的话，需要它是一个比较年轻的一个声音。好，我们可以来听一下里面的声音。Long ago in a faraway land, there was a pretty little princess named Erisede. The heart has its reasons which reason knows not of. 这个声音， The heart has its reasons. 这声音你觉得可以，你可以点击这个按钮，把它增加到你的声音库。我们就回到我们的声音库里面选择第一个声音语音进行，我们现在进行一个语音的一个合成，把我们刚才的话那段话粘贴到这里面来。这里选择我们刚才的声音，应该是这个。选好以后的话，我们直接点击这个生成按钮，那就可以了。我们可以来听一下效果。直接点击生成，生成好以后直接点击这个按钮下载下来就可以了。我们的所有素材现在的话都已经准备好了。我们大概看一下我们所有的一个素材。接下来的话，我们要把我们的所有的素材进行一个合成。但是的话，在合成之前的话，我们当然还可以去下载一些实际的一些视频等一下穿插到我们整个视频里面。那我们可以用到 Pixel 或者说 Pixabay 都可以。那里面的话非常多一些免费的一些视频素材。我们这里的话选择，比如说我只要视频比如这个网站也是，我这里只要视频，你就选择一个视频。那我们这里可以搜索一个，比如说小鸡。那这边的话，这个网站我们也可以来搜索一下小鸡找一些小鸡的一些视频。那小鸡视频可以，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可以的话，你直接点击这个 download 就可以把它下载下来。这边的话也有很多这种小鸡的一些视频，你都可以把它，比如说点一下它，再点击这个 download， 我们选择一个1920乘一个1080，直接下载下来就可以了。这样因为有风的话，其实这里还是要提醒一下大家，我们的一些做视频的话，有时候我们不要全部用 AI 的一些东西我们可以结合一些实际的一些视频穿插在里面来让我们整个视频的话看起来的话更有，让我们整个视频的话看起来的话，那就不是全部 AI 制作的，因为我们还有一些实际的一些视频。我们现在打开我们的一个剪映，打开我们的剪映，我们这里点击开始制作，把我们刚才的所有的一些素材文件的话都给拖进来。这是我们所有的一些文件直接拖进来。这个就是我们的第一个视频，我们来看一下。OK， 直接把我们的视频拖进来。那比例的话，我们调一下，我们的比例改成一个9:16的一个比例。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的话我们先删掉，把我们的一个语音的一个。接下来的话，我们这里还要插一步，让我们这个小鸡说话。我们刚才已经用我们的 ElevenLabs 的话把我们的声音生成好了。接下来我们点击这个按钮，浏览，把我们刚才用这个 ElevenLabs 生成好的一个语音文件，然后把它放进来，让它进行一个合成，让它的嘴巴的话动起来。然后合成好以后的话，你就可以把它下载到电脑上。下载电脑上以后，大概一个效果是这样的，给大家看一下。Starting from a small egg, a lonely chick hatched. It found itself in a strange environment without other chicks. 它的话就可以动起来了。那方法都很简单，这里合成好以后，你直接下载到你的电脑上就可以了。这里面多的话，你就可以把它删掉。你可以把那个小鸡真实小鸡的一个图片灵活的穿插到你这里面来。再把我们这个小鸡说话的小鸡也给拖进来没有问题。我把它挪到下面一点来，再让它变小那么一点点，变到找到它的右下角都可以。我们这里的话，把在后面的绿幕背景给抠掉，点击这个抠像，先选画面，再点抠像，色度抠像。我们点一下这个绿色的，一拖 ，OK， 后面的话背景的话就给去掉了，是不是非常方便？我们来看一下。Lonely and helpless. 它嘴巴已经动了。As time passed, the chick grew, but it never forgot the pain of losing its mother. It lived in a crowded cage, surrounded. 效果还是可以的。
那如果后面有多的话，你可以再多加2个素材，那就没有问题。我这里的话给演示，我就不花时间去弄它了，只要大家理解这个意思就可以了。这里的话有一段，我可以把它拖动一下，进行一下缩放，把这个小鸡变大一点。这个地方也是，我们也可以拖动一下它，稍微变大那么一点点。那我们可以来一个背景音乐。Starting from a small egg, a lonely chick hatched. It found itself in a strange environment. 我们现在的话，这个有点单调，我们可以下载一点背景音乐。那你可以来到你的一个，比如说你的创作的后台，这里选择一个声音库。声音库的话，我们这里点击这3个杠，然后选择第一个，无需署名，勾一下。这里的话，我们可以选择，比如说你想要一个电影的一种音乐，来选择这个电影感的一个音乐，来点击应用。那前面的按钮你可以试听一下，觉得可以，你点击这个 download， 那把它下载到电脑上就可以。比如说我们来听一下这个音乐，觉得这个可以，点击这个 download 下载电脑。下载到电脑上以后的话，我们把我们的一个音乐导入进来，那就是这个。再把这个音乐拖到下面来，后面长的话就把它切掉。但音量的话，把它稍微调小一点，要调到一个20，我听一下。 Some were taken away. The chick watched as its brothers and sisters disappeared one by one, filled with helplessness and sadness. In the farm, the chick 可以，这个效果还是可以。中间的话，我们还可以加一些转场。转场的话，你可以随便选吧，里面这么多转场的效果。It found itself in a strange. It found itself in a. 直接把它拖到中间来。那每一个的话，你都可以来一个转场，增加它的一点动效的一种效果。加了转场以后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在转场以后就是这样一个效果。我们还可以加一些，比如说加个滤镜。In a strange environment without other chick sisters or brothers. 那滤镜的话，你也可以随便加的话，就看你自己，你喜欢什么滤镜， In 你 a 加一个 strange 什么滤镜。 environment wants to accompany it. One day, the chick tried to escape. It jumped onto the cage's fence, trying to break through, but was soon discovered. Its escape attempt ended in failure, and it was roughly thrown back into the cage. As time went by, the chicks were separated, some were sold. Kindly treatment. They crowded and suffering. 加滤镜以后的话，其实你也可以，比如说加一些特效进来，那没有问题。那你直接点击这个特效，那里面有非常多的一个效果，你可以加到里面来，根据你自己喜欢吧，你想怎么加，就怎么加都没有问题。But it never forgot the pain of losing its mother. It lived in a crowded cage. 然后做好以后的话，还可以来点字幕，点击文本，这里字幕，这里点击一个开始识别。Starting from a small egg, a lonely. 字幕的话，我们可以把它放到中间，然后的话，我们可以来点动画的一个效果。我们点击这个字幕，字幕的话，编辑你可以选，我们可以把这些字的话全部都选中。我们点击这个字幕，点击这个动画，点击这个弹簧，我觉得这个效果还可以。我们还可以改变一下它的一个字体，我们选择这里可商用，选一个字体吧，可以稍微大一点点。来看一下效果。 Starting from a small egg, a lonely chick hatched. It found itself in a strange environment without other chick sisters or brothers. It felt lonely and helpless. As time passed, the chick grew, but it never forgot the pain of losing its mother. 大概的话就是一个效果制作好以后直接点击一个导出，把它导出到你的一个电脑上面就可以了都非常的简单。今天的话，有风主要是给大家一个思路希望有风今天的分享能对你有所帮助如果你有任何问题的话，欢迎在视频下方给有风留言，我们可以一起来探讨交流一下。本期用的所有的工具链接，有风也会放在视频下方简介里面，希望你们可以打开链接，跟着有风一起来操作一遍方法很简单，那可能需要大家一个持续的一个发布，持续的一个更新内容。你不一定要照抄有风今天这些所有的内容，你可以把小鸡换成小鸭、小狗、小猫小猪都没有问题。这样的话，你能制作的一个视频素材的话就非常的多。